那这个菩萨会问啊，为什么会这个是什么力量啊，或者是什么样的举动呢，让你会来继续这个护持华骨山啊？我最近也有想到，就是说，师父呢有一个墨宝，啊，有一个墨宝叫做有大愿力。有大愿力，我不知道家里有没有这幅墨宝的，有这幅墨宝能不能举手一下？哦，是不是啊？哦，有3位嘛，哦，对对对，这个我最近呢一直在看这幅墨宝。当初呢，为什么师父呢会写这个有大愿力这个墨宝，以及呢满1个愿的墨宝？这2幅师父的墨宝呢，是师父在荣誉董事会的时候呢所结缘的这个墨宝。那我一直在猜，为什么会有这个有大愿力啊？这几年呢，因为这个师父住在这个地方有将近3年4个月的时间呢，我可以深深体会哦，这个应该是被师父的这个愿力啊，有大愿力的愿力啊，跟有大愿力的那个力呢，那个毅力呢，所感动啊。好，在师父呢，在这个张望斗师兄呢，有做了一个将近3分多，将近5分钟左右的呢老鼓手的这个片子啊，这个也在我们的这个网站上面播啊。这上面呢有提到呢，师父呢有在这个受新加坡的一个这个访问的时候呢，有提到呢，任何一个地方呢需要佛法的地方，任何一个地方有需要圣严法师需要的地方呢，师父呢进行受呢献生命呢。一定呢前往到那个地方，这个的愿力呢跟毅力呢真的是不可思议呀。另外就师父的这个毅力呀，这个超乎我想象，啊，也超乎我太多了。这个是我在这么多伟大的人里面呢所看到有毅力、有这么坚强的人呢，这个是很难发现。我到从师父今年往生呢，到现在目前。这么多个月呢，我可能还没有看到一个有像师父这么大、有这么愿力跟有毅力的人。怎么说师父有毅力呢？这个3年4个月呢，住在这个地方呢，其实我觉得也蛮感动的。我们都知道，这个洗肾的人呢，这个体力会比较不好啊。第一个就是比较吃不下，好，然后洗完肾了以后呢。回来以后呢，是需要休息的，哦，这个我想大家都知道。可是呢，在刚开始的时候啊，2005年的时候，10月份的时候呢，师父住到这边开始的时候呢，前这个1年到2年啊，师父那个毅力啊，超乎我想象。因为呢，洗肾的时候回来的时候，从台大医院洗肾回来的时候，回到这个地方呢，大约时间大概都是大概在12点50到55这个中间。啊，那时候呢，我们因为公司同仁呢有出去用餐啊。或者是这个我们在前面的这个仁爱路的这个马路上面的走廊上面也可以看到师父。可是呢，12点50进来以后呢，2点45、2点50啊，师父又出去工作，又出去呢这个拜访，或者是接受访问，或者去做关怀。这个前后的时间哈，相差那个不到2个小时啊。洗完肾以后呢。能够还有这么大毅力呢？除了有这么大愿力的人呢，哦，我想很少人能够做到，哦，而且持续呢，一直都这么在这个地方。所以说呢，师父呢，我觉得他是这个刚刚所说的进行受献生命呢，可以说呢，把他的一生呢，几乎都用在佛教里，好，为了教育，为了佛教的教育呢。真的是一直在努力，啊，我想是这一点能够感动我的地方，啊，我想首先在这边跟大家做个分享，啊，阿弥陀佛。感谢楚奇哈，那个师父的愿力对他的影响。那我想请问一下那个碧珠菩萨哈，你可以回想一下，你是在什么因缘？你还记得你跟师父第一次见面的时候的状况吗？还有你跟师父第一次见面，你对师父的印象是什么？好不好？你可以谈一下吗？跟师父的因缘哈。
放上。谢谢，董事长，我跟师父的因缘是在那个初期进入华果山之后，好，那时候中山金社刚起花没多久的时候，有一次师父到那边去巡查，那时候大家可能上楼去了，我刚好有一个因缘在师父的那个车子里面。他私人的车子里面，然后我也不知道，我真的是很害怕，有点严肃啊，不太敢跟他讲话，但是还是总是要找话题讲嘛。我就跟师父说，请师父好好教导我们的黄曙琪，让他日后可以帮师父弘法，我就讲了这样的，然后师父就笑笑的，嘿，这是我第一次跟师父的因缘，谢谢。原来这个当夫人的第一次都是希望她先生能够进佛门初期你是参加第17届的金陵禅修那个玉珠菩萨你好像也有参加第几届？跟各位报告，我是第22届。第22届的学员差5届。那个我想请问一下初期你第一次参加金陵禅修营之后在那个参加禅修营的里面你有什么感受？对师父的教法，师父亲自带对不对那师父的这个禅修的方法对你有什么感动？或是师父的为人让你有什么留下很深刻的印象？你这样子愿意的往后这样子的一直付出是什么原因？这个非常惭愧在以前分享的时候也有说过这个精英禅修营的时候弄一度孤了真的是弄一度孤，都是打顿就对了这个因为我从来没有参加过禅修这个因为是登代师姐跟我同修他说你个去了不要紧去那种教好耍的你就去参加了拢无问题啦就那看人按怎走你就按怎走，就是这个样子所以这个也是半被哄被说的就去禅修营。那实际上那几天呢，因为身体不是很舒服就对了，因为我也从来没有打坐过而且我想说，他说可以站起来嘛那也可以到后面拿椅子坐嘛身体如果不舒服的或者是怎么样，可以拿这个脚可以是不用这个坐得那么正或者怎样，可是不太好意思所以几乎所有的时间都在度孤了就所以但是呢这个中间呢有感触到一个事情，就是这个师父呢在的表现呢，所以说对精英禅修营的这个学员呢，这个发觉到呢，就是我们常常说呢，身心常放松那这个怎么样？要呢这个面带什么？我们面带呢微笑呢对待人，所以呢可以感觉到呢是不是非常的亲切？这个可能是这个我要学的地方逢人面带笑身心常放松。那完了之后呢，这个师父那时候有提到，就是说要在这个台北呢要找10个道场，那看是不是有人能够提供，大概是这个因缘。我大概是其他都没有听到，只有听到这一句而已应该是这样子吧，好不好？谢谢。他听到这一句就布施2个道场出来应该再多听2句，还要再多找几个像你这样子的菩萨那个我请教一下，你当进了法鼓山这个体系之后，你是在民国几年当护法总会的副总会长？是在什么因缘之下你接受了这样子的一个职务的工作？可以叙述一下当时师父怎么邀请你你是怎么心态，然后